不是说故意要去顺时钟或逆时钟，那个意义不大哈。但是陈部长的神预测呢，我们还在给他肯定。他讲说要挡第二波的攻击，对，没错。好，他也点名欧洲，他都讲过了，然后还是发生了。好，所以显然是，即便他预测准了，也挡不了了哈。那这个刚刚我看提到那个回溯检疫，这个我觉得非常好。那因为我们的户政系统还有移民署那些入出境的管理都有资料，所以你也不用想跑了。好，那既然指挥官说你要回溯检疫，你在这段时间你有回来的，你就是乖乖接受检疫嘛。而且你要想说，你现在接受检疫，我们的这个医疗的能量还这么的丰沛的时候，其实你不要担心，我们这一例死亡就是那个白牌车的司机，你要乖乖的配合了哈。那增加到23例，这个我还是要给陈部长一个提醒，就是说你不要再迟到，你已经连续3天迟到了。好，他就跟你讲，他们还在讨论要讲什么，所以这个记者会往后延一些。对，但是你不能连续3天都演啊。你如果很突发的状况，你要演我也就能够接受。但是我希望你能够更从容一点。好，譬如说你觉得今天案例很多，你就改4点嘛，你改1600嘛。啊，你往后延没？你不能我跟你讲1400，全部人都在那边等。你知道网络的聊天室，他开始七嘴八舌，一定是有什么大状况，不然为什么延期什么？你将会让大家去猜测。好，刚好这个23例可以，我刚给他看陈部长早上在立法院讲的，他说今天还会更多啦。当你讲这话的时候，大家就开始乱猜嘛。好，所以大家今天还会更多，然后呢，当然会更多啊！这是公料委，因为这个你太重要了，你讲的这几天都一定会更多。那你当一个指挥官，你这样讲的时候，大家就会预期的心会很多，会更多，当然会更多。我觉得这个话应该陈部长再斟酌一下了哈。他说这2个礼拜是我们整个这个防疫的这个非常危险的抗疫期，好，然后呢我们完全没有松懈的本钱，好，所以观众朋友，我们看这个病例这样的发展，大家不要惊慌，跟其他国家比，一天1000例、2000例、3000例的比比是，我们才多23例而已，我们还在可以控制范围。那我最后补充的那个紧急命令那个立委当然可以有他的意见哈，那陈部长那话不能讲。因为紧急命令是总统的职权，你是指挥官，对，你没有必要发布，那蔡总统要干嘛？那你都不用发布，那蔡总统也不会逆时钟啊。蔡总统一定要你都不用发布，那就算了，不能这样。那这个丁允恭讲的，我觉得讲的太快了，因为很明显，刚刚暐瀚解释那个法条，就是你已经有漏洞了嘛，好，你被质疑的嘛。我们没有要去批评那些提建议的人，但是你说高中以下都不能出国，那大学可不可以出国？好，那马上就落差出来，所以。请蔡总统再斟酌一下啦，因为我们的这个很多法条，如果能够做得更严密，其实对我们的防疫工作是更好。